你带相亲对象去吃饭，刚把车打着火，下一秒车里就到处是异响，女孩瑟瑟发抖，小声问了你一句：“这车不会散架吧？”这时候你不尴尬，我都替你尴尬。听兄弟一句劝，这时候你要是怒气冲冲的把车开进 4S 店，没个1000块钱，他们绝对不放你走。但今天老弟告诉你个行业内幕，其实这毛病可能花50块钱换根皮带就能当场搞定。赶紧点赞收藏这条视频，今晚老弟就帮你把这层窗户纸彻底捅破，让那些黑心商家再也捞不着你的油水。首先，这种冷车启动的吱吱声，十有八九就是发动机外挂皮带老化或者打滑了，特别是车子开了几年之后，皮带橡胶硬化开裂，早晨刚打火时阻力大，它就会在皮带轮上疯狂摩擦，发出那种尖锐的怪叫。有的黑心店欺负你不懂，一上来就吓唬你，说是发电机坏了，压缩机报废了，恨不得让你把大件全换一遍。其实你只要花个几十块钱买根新皮带换上，或者顺便查查是不是长紧轮松了，当场就能让人抓狂的噪音消失的无影无踪。除了这个冷车异响，车子在平时开的过程中还有5种听着吓人，其实花小钱就能治好的怪声。咱们先说这第2种，就是过减速带或者走烂路的时候，底盘下面传来咯吱咯吱像摇破竹床一样的声音。这时候你跑去检查，有些修理厂会把你的车升起来，拿个撬棍到处晃，然后一脸严肃地告诉你，你这下摆臂变形了，减震器漏油了，整个底盘橡胶件全老化了，得花1-2千块钱来个底盘大翻新。其实根本没那么玄乎，这种松散的塑料摩擦声，绝大多数都是平衡杆开口胶，也就是大家俗称的平衡杆胶套老化变硬了。这东西就是2个橡胶块，成本也就10几块钱一个，买2个新的换上去，再抹点黄油，过减速带立马变得紧绷扎实，100-200块钱轻松搞定。第3种怪响是很多老车经常遇到的，就是你停在车位上或者原地倒车掉头的时候，方向盘一打，前轮附近就会传来咯噔咯噔的沉重撞击声，甚至坐在车里还能感觉到脚底板在发麻。这时候千万别听无良商家忽悠去换方向机或者转向助力泵，那玩意儿动辄上千块。你让他们把车顶起来，看看前减震器顶端的那个压力轴承，这个轴承天天承受着车头的重量，还要跟着你打方向盘转动，里面的滚珠一旦进了泥沙或者缺油卡死，你一打方向，弹簧就会受力不均，发出那种咯噔的弹跳声。直接换个压力轴承，连工带料也就100来块钱，方向盘立马变得顺滑如丝。再来说第4种，在市区开车可能听不出来，但只要一上高速，车速提到80或者100以上，前机舱或者车轮底下就会传出一种嗡嗡嗡的低频噪音，而且车速越快，声音越大，听久了脑壳都炸，感觉像在开飞机一样。很多人以为是胎噪大或者发动机出了大问题，其实你可以在保证安全的前提下，在路上左右晃晃方向盘，如果往左晃的时候声音变大，往右晃声音变小，那绝对是车轮的车轮轴承磨损缺油。去修理店让师傅转转轮子，哪个轮子有震动感就换哪个轴承，100-200块钱的一个轴承换上去，高速上立马安静的像图书馆。第5种异响更气人，就是车子开起来之后，哪怕是很平的路面，只要车轮一转，外面就会传来节奏感极强的哒哒哒或者哒哒哒的金属敲击声。车速快它就响得急，车速慢它就响得慢。遇到这种情况别慌，更别以为是刹车系统坏了，90%的可能是你的轮胎花纹里卡了一颗特别大的顽固石子，或者是倒霉催的扎了根大铁钉子。你把车停到路边，打满方向盘，自己下车，拿个手电筒转着圈瞅瞅，要是石子，拿把螺丝刀把它撬掉就完事儿了；要是铁钉，直接开去补胎店，花个30块钱贴个胶条，立马就清净了。最后第6种是很多老司机都容易犯嘀咕的，就是踩刹车的时候，轮子里传出特别刺耳的铁碰铁尖叫声。有人一听这声音，以为整个刹车卡钳要掉了，连夜找拖车。其实现在的刹车片上都有一个自带的金属报警片，当你的刹车片磨损到了极限，这个小铁片就会主动蹭到刹车盘上，故意发出刺耳的尖叫来提醒你该换了。你只需要去花个100-200块钱买副合格的刹车片换上，不仅怪响没了，最关键是保住了你关键时刻的刹车命。所以说车子是7分养3分修，它虽然不会说话，但身体哪里不舒服都会通过这些奇奇怪怪的声音提前向你发射信号。下回你的车要是再传出莫名其妙的动静，先别急着掏钱，对照着老弟今天说的这几种情况去对号入座，保准让你少走冤枉路，少花冤枉钱。